实训1：数控铣床基本操作及程序编辑。第一步，机床开机，右旋这个吉林红色按钮，机床上电。这个就是照明灯开关，按下去了它就亮了。你要开机的第一步就是要回机床的零点，回机床零点的话，要切换到这个机床零点方式，切换到这个零点方式，按每个轴的正方向按键回机床零点。先回页轴，然后回Y轴，回 X 轴。下面我就先介绍一下这个控制面板的一个使用，一个按键功能。这下面这一排呢，就是一个控制面板，就是控制机床的。这上面这一部分就是编辑用的一些按键，就编辑程序的一些地址。然后最下面这一排位置啊，程序这一排的话，就是一些功能页面。这下面这个 F1对应的就是选择这个子菜单对应下来的。只要你要切换到位置界面，你就选这个位置按键，它就切换到这个位置这个界面里边的一些功能，显示功能。你要编辑程序的话，要切换到程序界面。下边的这一排，这里一排按键就是工作方式，就是你要选择什么工作方式，你就要按着对应的键。假如刚才是机床零点的话，你就切换到这个机床零点方式。如果你需要手轮移动的话，那你就要切换到这个手轮方式。这个工作方式相互抵消的。你选择了另外一个方式的，刚才你选择这个方式就会取消，是这样的。如果是自动执行程序的话，就选择这个自动按键。要录入程序的话，就选择这个 MDI 方式。如果编辑程序的话，就编辑程序就选择这个编辑方式。如果是在加工过程中遇到紧急情况的话，这个就是急停按钮，就拍下去就行了。这个一定要注意的，这个是紧急的时候，这个是急停按钮。下面我就介绍，如果是这个机床，它会有一个超程的话是怎么解除。我们这款机床的话，就只有一个软线会超程。就假如现在我移动它，让它超程报警，它这里就会显示报警了。报警的话，这上面都有一个报警指示灯。报警之后你就动不了了，你只能按这个报警呢，只能反方向移动。现在是 X 轴正方向报警，你只能反方向往负方向移动，就可以取消这个报警了，是这样的。这个就是超程的报警的一个解除。下面就介绍这个手动操作。手动是切换到这个手动方式之后呢，就移动每个轴的正负按键。就你要往正方向走，就按正方向；往负方向走，就按负方向。
个首轮方式，首轮方式要切换到首轮这个功能，然后我们这里有首轮，首轮的话要选择轴，然后这边是档位，也有3个档位。假如你移动 X 轴的话，这个首轮就可以移动这个轴。一般首轮方式的话是在对道的时候才用到的。下面再介绍一个 MDI 方式来启动这个执行指令。我们要切换到这个 MDI 方式，然后按这个程序按键，然后在这个 MDI 方式这个界面输入一些指令让它执行。就假如我们现在要让主轴旋转起来，我们就输入个主轴旋转指令 M03 就是主轴正转，然后 S 500就是每分钟500转，然后按这个插入键。插到里面之后呢，你再按这个是循环启动，就是执行这个指令的意思，就按这个按键，这个机床的主轴就开始旋转了。这个就是 MDI 方式来启动这个数控程序执行的一个操作步骤。下面呢，假如遇到情况了，我让它这个停止的话，也可以按这个复位，让这个主轴停止。这个复位功能是遇到紧急情况也可以按这个复位。复位的话，整个系统它就会重新复位，它就不执行程序了，就是这样的意思。下面再介绍一个就是编辑程序。编辑程序要切换这个编辑方式。编辑方式之后呢，也是要切换到这个程序界面。程序界面之后，对应的这个程序之后。它这里，这个每个选项如果右下方有一个小三角的话，表示它还有下级菜单，就再选择它。选择它之后，这里就会有一个新建的一个选项，再按新建，然后就提示你输入这个新建的程序名，我们就输入个程序名，这个默认都是以 O 开头的，然后后面4位数字。就假如我们现在是1188，然后确认，就切换到我们这个编辑程序界面了，然后我们就编辑自己所需要的程序。这个编辑程序的时候，这边是一个编辑按键。如果是你要插进去，就按这个插入；如果是你要下一行插入的话，你就按这个回车。程序结束的话，就是 M30指令插入，这样子就编写了一个程序。如果保存的话，就按这个复位键就可以保存这个程序了，直接按这个复位键就程序保存。这个就是怎么编辑程序，然后就大概说一下这个编辑键它有双地址的，就要按2次，就快速按2次就可以切换这个另外一个地址的一个输入。三个地址符也是一样的，要按3次就可以了。下面我来介绍一下这个程序的编辑。程序编辑好之后呢，就开运行，模拟运行是怎么运行的呢？就编辑好之后，我们要切换到这个自动方式。如果要模拟运行的话，验证这个程序，我们先把这个机床锁给锁住，
这个机器这边就不动了，然后运行程序，起床锁，这个灯会亮的，然后你就可以直接执行这个程序，按这个循环开始就执行了。如果你要看到这个刀具这个刀路的一个轨迹的话，就切换到这个位置界面，就有一个图形，然后这里就可以显示等一下模拟的一个刀路。我们这里还有一个单段，单段的话就是一段，就是一横指令的执行，一横一横的执行，然后也可以选择这个单段，试一下这个单段功能，让这个单段亮起来，然后按这个循环启动。要下一步，我现在没有把这个主轴锁住，所以主轴会转。然后再下一步，这里就会有轨迹了。再下一步，这里就会执行。再下一步。程序结束。这个就是单段，如果不要单段的话，你可以切换到取消这个单段，然后你先将这个图形清零，然后就可以再执行一次，再执行一次，它就会连续加工了。现在是模拟这个程序运行，如果是程序那里编辑有错误代码的话，它也会报警的。这个也可以当验证程序。下一步我就说一下这个数据的一个输入。我们有的时候编程会用到一个刀补的输入，就是从这个补偿这个界面，补偿界面这个偏字 H 呢就是高度补偿。第二个就是磨损是补偿有偏差了，它就从磨损这里磨损就是轻微的补偿，然后后面这个偏字 D 呢就是半径补偿。要录进去的话，假如我们现在要把数据录进去，我们这个假如刀具是10毫米的直径，然后我们就输入一个10，要输进去的话，就按这个输入键，就把这个数值给输进去了。这边这个偏字也是，就假如你偏个10，也是一样，按这个输入就把这个数据给输进去了，然后到时你使用这个偏字的时候，就从程序那里，然后调用这个偏字就行了。我们这里还有一个就设置，还有一个假如0点偏字，这零点偏字就是工件坐标的一个偏字。这个工件坐标偏字的话，就从这个设置这个界面这边设置，这里有一个坐标系，这里会有这边左下角这里有个基偏移量，然后把这个光标移动到这里，然后就把这个数值输进去。就假如你的0点偏移了，就XO 相对偏移正1的话，那你就输一个1，就输进去了。等一下你加工的零件就会相对原来的位置偏移了，整体偏移了1毫米，这就是一个工件坐标系的一个偏移，就从这里输进去了。
以上就是课题1的一个内容介绍。